持续豪雨引发山洪，梅里吴家庄通往尼亚石山镇的要道全面中断。乌希尔长屋附近是此次灾情最严重的地段，约15至20尺宽的路段被山洪完全冲走，车辆无法通行。尼亚石山镇与吴家庄之间多个路段也严重积水，不少居民只能改以长舟代步。更令人揪心的是，一名正在应考大马教育文凭 SPM 的学生，在家人陪同下，冒险抓着护栏渡过湍急洪水，只为赶上考试，过程惊险万分。多名居民与考生也被拍到同样紧抓护栏，冒险涉水前往目的地。在沙丘区和苏埃区，考生的求学路同样艰辛。当地村民与油棕公司员工伸出援手，动用推泥机及船只载送考生前往考场，协助他们克服恶劣天气与洪灾所带来的阻碍。